来继续来到高雄的西雅湾，这个大船头边仔的景观桥，有2个少年人违规伫遐骑车，甚至来电车机飞过2层楼高的悬度，一路滑行入去单纯的车道。其实这个所在的四周边拢有设告示牌，禁止骑车。2个人除了无顾到家己的安全，嘛无顾到下骹咧单纯的民众的性命。这一来是危险驾车，二来无照标志来通行，相关会当罚款2400块。加速向前冲出来呢，拢无张图，冲过2层楼高的楼梯。搭船咯。后壁查某人比照办理落地了后，向前杵过去，这个动作真水气，伫东方眼来看起来真飘撇，也过别人伫替因烦恼。他会觉得危险，危害到其他路人的安全。如果他们那边竞赛的话，可能会影响到旁边行人的安全。我觉得他就是人在走，那如果掉下去，可能也没有救生员发现。所以我觉得竞技应该是要到比较空旷的场所做。专门来讲，看做啥？要表演特技的，为迄下骹就跳起的。然后看过那边啊，这摆较少啊，安尼做危险就对啊。安怎讲啊？落来有当时啊人啊有遐行过，我都有遐徛过，当时弄着啊。这是高雄西雅湾大船头边仔的景观桥，民众讲类似的特技行为进前嘛捌看过，实际来到桥顶，其实边仔拢有设告示牌啊。脚踏车爱用牵的，也过因当作无看到，而且桥骹就是单纯的所在，时常有人伫遐摆咧单纯，少年人无顾家己安全，竟然要将别人性命当作一回事。以危险方式驾车，最高可处新台币1200元罚款。明确禁止民众骑乘自行车，最高可处新台币1200元。伫景观桥顶点特机，竟然伫大路翘高链，这危险的行为拢有人录起来，这会予警察开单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